下来我们今天众多媒体的期待是更多的希望能够把时间留给大家。往后我觉得不能够靠这个所谓的集体集体的免疫来解决问题，这是一个传染性很高、病死率很高的冠状病毒啊，这些没有任何的证实说一次感染以后永远免疫，没有。所以这个时候最重要的下一步怎么做，是要很快的生产出有效的疫苗，这个是当前非常重要的任务啊。当然这个整个工作呢，我想下一步做需要很好的国际合作。这个学到了啊，这也就是说对所有的传染病从源头从上游上来进行这个预防是最古老但是是最有用的办法啊。现在我想很多国家应该这么做，有个爆发，它这个爆发是